老板，我可以拿我这个单跟你换场钓费。你是来干嘛的？哦，我是钓鱼的。你是来钓鱼的？啊，对啊。我看你是来卖蛋的吧？哦，不是卖的，不是卖的。老板，你不要对我有敌意嘛。我来钓鱼的，我想拿我这个蛋给你换场钓费，你看可以不？这个是什么蛋？鸵鸟蛋，很金贵的。鸵鸟蛋。这是怎么钓鱼的？我这里啊。哦。 100块钱1个小时，2个小时起钓。100块1个小时，2个小时起钓。可以。哎，不对，老板，我这个是鸵鸟蛋，很金贵的，它这个蛋呢，它市场价值200起步。咦，那刚好我们换场钓费，你看可以不？这个鸵鸟蛋200起步啊！你这个蛋值不值那么多钱？我在市场上买把鸡蛋就20-30块钱。老板是这样的哈。 你那个鸡蛋呢，一个人吃1个都不够吃，我这个鸵鸟蛋5个人吃都吃不完呢。那营养价值不同，市场价值也不同，还没法比的，一天一地啊，是不是？我这个鸵鸟蛋呢，你回去拿保温箱把它保温起来，哎，要孵出了小鸵鸟出来，那个价值就更不一样了。你想想哈，砰出来一只鸵鸟，哎，你想想那几千块一只哦。听起来还可以啊，但是不知道能不能孵出小鸵鸟来。你要有信心嘛，是不是？我这个怎么有顺生不顺生呢？你都孵不孵出鸵鸟来，就肯定没顺生了；孵出来就有顺生了。咦？哎，老板，这个蛋好稀奇哦，这个蛋哦。我这个蛋你没见过吧？这绿色的，看到吧？没见到好，真的好稀奇。这个是鸵鸟蛋，也是鸵鸟蛋，但是它是100只鸵鸟里面才下出这么一个蛋，是百里挑一的金贵的蛋。这个蛋也是百里挑一的吗？哦，我还真没见过哦。这个蛋是百里挑一，这个蛋不是啊，老板，那你别迷糊了呀。这就我跟你讲，这个蛋要是真孵出来，跟那金凤凰一样的金贵哦。要不这样吧，2个蛋1场钓费吧。老板，那肯定不行的了，两个蛋1场钓费，那肯定不行的。我那1个蛋都可以抵1场钓费了，我这个蛋都500-600块1个呀，怎么可能呢？是不是好几倍呢？行了，再送走你1个小时吧。你打我噻！你打我噻！这个蛋我确实没见过，你去钓就是了。那行吧，老板，那你这里晚上几点钟吃饭的？我这里不管饭。啊，你这里不管饭的？啊，那行。老板，那我的蛋就先放你这里啊。好。哦，那我就给你了啊。好。那我就钓了啊。好，你去钓吧。哎，刚跟老板都聊糊涂了，老板这里什么鱼我都不知道。老板说他这里是收费100块钱1个小时，那我今天要不就钓不到，要不我就钓到1000万鱼走，看老板还贪不贪得小便宜啊！来，话不多说，开。你这个宝贝蛋能不能孵出来啊？老板，你按照我说的方法放保温箱里，绝对能孵得出来。要不你就晚上去睡觉的时候哈，把它放到被窝里，也能孵得出来的。这样吧就来啊！哎，对。那好吧，那你慢慢钓吧。啊，行。好，你们钓我就了。哎，你钓不到鱼，等下我送你2条吧。好啊。那你慢慢钓啊。好，谢谢老板。我回去孵蛋先了啊。快点！这吹牛是要打草稿的啊！我们先抽那个38个鸡蛋起，哎，先把草稿打起来，来，终于咻下去，浮漂翻身我们就抽哈，抽。来了！哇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这什么鱼？这你要把我拉死！我差点就毁在手上了！我的腰差点没直起来！坏靠我的杆子！哎呦，我的妈！这什么鱼啊？我本地的，给我留点面子行不行？哎呀，我是个女生，你不能这样子拉我呀！我是，抽！哇塞，我们第1条鱼，哇塞，就来了条青鱼，哇，这个在外面卖至少卖200-300块钱1条啊！
那我们一颗鸵鸟蛋的钱已经回来了啊！来来，我们相互啊！哎，美女，我刚刚看你上了条那么大的鱼。老板是这样的，你这个鱼养的比较好。那个，如果是那条鱼在市面上的话，能卖200-300块钱。200-300块的那么大啊！我没想到你那么会钓鱼啊！老板你送的时间不算了。不，老板你不能耍无赖呀！你这干嘛？这老板不会看我钓的鱼比较大，他就这样耍无赖，这不害怕了吧？你这老板真是的。来了！哇塞！哈哈，这不是要小的？哇塞！我顶住！啊，顶住！老板不是说话不算话吗？哎，我看这条鱼，他会不会后悔啊？我让你们看什么叫四两拨千斤啊！哎，你们看我小身板啊，有大鱼不见得我跟你讲，不见我拎不过它嘞。来，帮我抄鱼，看到没有？什么鱼啊？哇，这条鲮鱼吧，我怎么看到那个大嘴巴了？来，哇塞，它又发力了。看来没把它呛到水呀！来，快帮我抄，快起来！那个扛着大嘴巴的起来了。哎，这不又钓条大鱼吗？老板还耍无赖！哎，我正好搞到的大鱼，我看老板还有什么话说。老板现在这会儿在忙着孵着的鸵鸟蛋哦。来，我们下货啊，接着搞。哎，美女，哎，我跟你老板商量个事。你商量什么事啊？过来，不是，我还钓鱼呢。过来，这里嘛。哦，行。跟你商量个事。我看我的漂呢，是什么事啊？就在这里跟你商量个事。哦，你说，老板。我想了一下，我拿你2个鸵鸟蛋，我看见你钓了2条那么大的鱼，我实在是亏了，我给回两个鸵鸟蛋，你要不你就别钓了吧。不是，老板，你不能这样子吧？你看前面我说那个鸵鸟蛋，这个贵的不给你，你还不愿意，对不对？你硬要让我钓，后来我钓了吧？你看我钓一条鱼，你送的那个时间你又不算了，对不对？现在你又看我钓多了，你把鸵鸟蛋还给我，你不能这样做生意，对不对？那这样子的话，老板你要是稳赚不亏，那谁还到你这来钓鱼啊，对吧？你做生意不能这样子啊，是吧？这样不行的。妹子，情况是这样的，你看我也是个残疾人，我养活个鱼塘也不容易啊，所以我就叫你别钓了嘛，你就给大哥一个面子吧，要不今天你就收了吧。你看你要是想去条鱼，大哥给条鱼，你去就行了吧。大哥，你是这样子的，那我今天就不钓了，我鱼不钓了，鱼我也不带，这鸵鸟蛋呢，你就大的留给你吃，给你家小孩也补补身体，营养价值很高的，你拿着，你等会儿拿回去给小孩烧着吃啊。这个小的我就带回去，你看可以不？谢谢你妹子，今天你给大哥面子了，我就收下了。那行，大哥，那我现在就收哈。你也保护好身体哈，真不好意思，今天我不知道情况，我现在就收哈。行，要不要我帮你一起收吧？不用了，大哥，不用了，真不用了。那好，那你自己慢慢收了。行啊。我走了哈。好，我们今天真不知道是个情况，今天这搞得真不好意思哈，我们现在就不钓了，赶紧收哈。